我跟你们说，这个石墨烯贴布，拜托你们一定要买，真的趁着这个组合，你们不买啊，这两个呢，绝对是日常必须必备。我是一个就是生完小孩之后非常热爱吃甜食，但是我的胃又很不好，因为我个性急躁紧张，所以我容易胃痛。对，然后我就是一定要靠湿砂机，就各种就是吞下去觉得可能要烧起来的时候，我就一定赶快就是狂吞，我吃就是吃砂机，赶快让我的身体赶快就是恢复起来，然后贴贴布就是赶快把我身体不好卡住的地方，或者是有湿气的地方赶快吸出来。对，就是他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就是讲话开会一整天，然后整个喉咙缩起来，然后那个时候莎莎就是有点沙哑，然后就是开始有一点就是说不出话来了，讲话会破声的时候，我们的板娘就叫她贴个石墨烯贴布，叫我贴在喉咙，说什么？马上贴哪边比较冷，你就是贴哪里。因为像伊凡，她就是我最冷，我最冷，她超夸张，她的贴布有水，很惊人的湿哎、欸，对。你真的就是很湿的那种，它就是因为身体太寒了。对，反正你就摸，有时候你肚子痛，你去摸看看，你肚子就是冰冰的，你就在肚子上面贴一块。它是我目前用过最好用的，就是完全已经完胜。我去日本看到各种我买过的，我真的就是回不去了。我谁不酸痛，谁不紧？对，这边呢真的是让大家可以去舒缓一些你现实生活当中那些肌肉酸痛啊、关节的不舒服，就透过一个贴布日常的保养就可以了。是的。那沙棘油的部分，其实沙棘油的好跟鱼油的好，大家现在都晓得，是它可以直接把它咬破吃。对，对，其实这个味道是完全可以接受的，它就是沙棘果香，很香、欸。因为有时候我们嘴巴可能咬到破洞，我真的觉得沙棘就是它的效果很快，所以你可以就是哪边破洞，或者是你牙龈或哪里不舒服，会把它挤在那个你的那个不舒服的地方，好很快，真的好很快。沙棘油它一样就是跟鱼油一样，它其实是可以去调节你的生理机能，对，然后去让你的免疫力的细胞更加的强壮，所以你才可以在照顾小孩啦，或者是在工作压力很大的时候，你都可以维持住你的身体最健康的那个标准值。然后素食可以用，我觉得这对现在吃素的人比例越来越高，它也是一个很棒的一件事情。重点是它可以直接把它咬破吃。对，那时候就是觉得我自己快要感冒，就是开始喉咙微微的紧，对，然后你人开始觉得有一点要不舒服，憨憨，然后你就觉得好像免疫力比较低的时候，我那时候真的就是一口气塞吃了3到5颗。我也是，对对，我跟你讲，隔天睡一觉起来，你马上没事，非常非常。这两组来帮大家做保健，内外兼修。